周海媚古装，赵美帝倾国倾城，眉梢嘴角龙绝将女痴情，于一身周海媚的迎丹传奇中饰演蝴蝶夫人，服饰极为的飘逸，发饰精致，眉梢嘴角龙绝将女痴情于一身，美的倾国倾城，惊艳了时光。1991年，周海媚出演了台庆剧集《怒剑笑狂沙》，饰演美丽迷人的卓玛。那时的佳人真的很美，有一股异域风情的美，颜值简直逆天了。1994年，台湾电视剧《倚天屠龙记》，周海媚扮演周芷若，被誉为最美的周芷若，秀若之男，温婉斯文，清逸如仙，冰雪出尘之姿中带有威严仪态，就连金庸看后都感叹：早知是周海媚演周芷若，我就改结局了。2013年11月，周海媚参演敦煌题材的穿越电影《敦煌传奇》，在影片中饰演周皇后，眼波盈盈，魅惑诱人，一颦一笑尽显高贵版，美丽至极。注：奇闻解密原创文章，未经允许不得转载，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